上次離去那一天，確實有太多機會可碰見，很可惜彼此也是太絕，沒有心軟。一想到以前，下着雪還會有些暖，但共你也天生善於冷戰。如固執會變，何日先會變？好一對狂野角色，誰馴服對方先？從前問過千遍，然而仲沒誰讓過一線。難道這惡鬥最美，人人都輸，人人敗給終點？誰這樣強大，一樣難匹的光陰那樣快，傲慢被分解，怒火變靜態，愛撒野的小孩被教得很乖。我恨你恨到比宇宙更大，被年月壓縮到最少只需一塊。隨風散落鬧市中鋪滿在路過的街，我決定不帶。誰這樣強大，都突然熄滅，走得那樣快。學習着珍惜命中每段債，最好勝的小孩也被我擁入懷。誰好或誰壞，10000年以後已不需要分解。我只盼今生可釋懷，記掛與你分享的天涯，和你結過那些代。